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ophia， 欢迎大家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 Sophia。今天吃什么？今天不教烹饪了，我们来唱一首歌好吗？周兴哲的《永不失联的爱》。亲爱的，你还在哪里发呆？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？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，每一片一种不同的云彩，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。哦哦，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习惯被依赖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像失恋的爱，相信爱的深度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不会更改，是命运最好的安排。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像失恋的爱，就算你的呼吸远在千山之外，请你相信我给的爱值得你爱。谢谢，谢谢你们收看，谢谢大家支持我的频道，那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